主席、各委员同仁啊，我早上就坐在研究室听到刚刚，所以今天不是国民党委员不关心，是大家都在委员的研究室待命，所以我觉得是大家共同不分朝野都关心。第二个，我今天听了一天民进党的论点，我觉得很遗憾，如果这里面的论点是有道理的，那7月8号第一次临时会到现在足足有一个月的时间，民进党旷日费时懈怠背离了民主政治监督的精神，没有向台湾的社会、向台湾的舆论、台湾的媒体、国内外媒体说这里面的缺点在什么地方。我今天听到很多观点都是第一次听到了，闻所未闻、空前未有、匪夷所思。如果在辩论比赛里面，这在结辩当中，这个叫做新论点，是个很光怪陆离的。那么刚刚讲13条呢，我听了也吓了一跳，他说这个叫空白授权，这整个完全出卖了，完全怎么样了。其实搞了半天，因为你要去翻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》第4条之2跟第5条，这里面的后续协议全部要回归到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》里面，要回到立法院来做立法动作的法律的确认。换句话说，今天这个精神是要回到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》的，没有每一条法律都要跟你说依据什么东西啊？所以你去看嘛，所有的协议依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》第4条之2跟第5条，你回去查一下。尤其是刚刚几位委员都来自内政委员会，你可以去查一下。所以事实就是事实，所以怎么可以讲是空白授权呢？正因为我们不让他空白授权，所以才要写说一定要在签署的后续协议构成本协议的一部分，那就是要回归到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》里面对协议的认定，就是一个这么简单的精神。所以我觉得非常的遗憾，今天民进党的观点如果它是真的有用的，那你过去的一个月在干什么？你过去的2个月在干什么？你过去全部都等于是在浪荡，在放任整个国民党在出卖台湾吗？所以如果你民进党今天是对的，你昨天以前就全部都错了。当然你不是对的，因为你法案自己没有研究清楚，而且所有的精神也当然是根据 WTO 的精神，所以这里面是符合一个国际惯例的一个精神。所以我觉得今天我们不要口水战，但是我还是要肯定民进党今天没有在发动暴力，至少没有在发动暴力在占据主席台，这一点我们是可以肯定民主进步党的。所以我觉得待会在发言完了之后，基本上就大家公平表决，回归理性，各自论述。而且我觉得这里面有好的东西，民进党的观点我也呼吁国民党要把它存下来，在未来整个协议的过程当中，国民党要放在心里面。这一点从一个民主政治的精神来讲的话，我觉得国民党一定要真心的来把民进党意见当作忠言逆耳，但是一定要理性。